再来好，我们进入了这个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创业进入了这个创业。那我想对最主要的，我们先从这个基本的这个概念来谈那什么叫做创业什么是创业当然我们简单的来讲，开创自己的事业吗？对不对？就是创业嘛，就是开创属于自己的事业。你要从零到有新设立的事业嘛，那这当然就是创业。好，那再来，对不对？那你要怎么管理对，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自己的老板。你今天，对，你要如何把一群相同的人、人事物，对不对？能够让它发挥最大的效益。简单来讲，对不对？那这个就是管理，对不对？老师管理学生，老板管理员工，对不对？你用什么方法让相同的这一群人事物，让它能够发挥最大的极限？这个是每一个人，对不对？他用不同的方式，但是我们的目标一定是统一的，就是要让这个团队发挥最大的效益。这个就是管理。好，那如何来创业管理？那当然，对，你是这个就是说这一家的这个就是老板。那当然，对不对？你一定要这个就是说，把这个就是说你要注入你的这个方法，就像刚才我跟各位分析的，你要用经营武力也好，你要用世纪箴言也好，你要用你的任何的办法，能够让这一家公司的员工，对不对？让他们能够发挥他们的能力出来然后呢，让这一家公司他们的这一些方法都能够有效益出来。那我相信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创业管理那我们不要讲的那么拗口，很简单的讲，创业管理就是如何把自己的事业，对不对？经营的让它获利，这个简单，对不对？我们用简单的方式来讲就是这样子。不要记那么多，最主要的就是我要让我的公司赚钱好，那再来这个我这边这个跟各位分享一下这个就是最近这个赖里面传的就是那个鸿海的工程师，他这个问这个郭台铭他说为什么爆肝的是我，首富却是你对不对？那这个郭董呢，他也不含糊的他就这个回复这个工程师他说第一个，因为30年前我创建鸿海的时候我是赌上全部的家当，不成功变成人，对不对？而你只是寄出几十份的履历表到鸿海来上班，对不对？而且随时可以走人，我跟你的差别在哪里？你对不对？我是在创业那你是在就业，对不对？你实际吧，老板，我告诉你，没有生命的权利。没有休假的权利，对，没有抱怨的权利，对不对？你都对不对？什么事情，对不对？你要下班的时间，你时时刻刻你就在想公司的事情，所以我要跟各位这个说明一点，其实重点就是创业你那个观念要清楚，你要当上了这个老板，你就是全年要无休。首先这个心态一定要正确这个就是也是这个郭台铭他所讲的然后对这个第二点因为他选择对不对切入了这个市场，到最后他跟 Apple 合作，对不对？是因为他眼光判断正确，而你呢，对，却是对在哪一个部门上班，是因为你的学历跟考试的关系嘛，而被分配的嘛，所以我们之间的差别在哪里？我是选择我要跟谁合作，对不对？我选择要做什么，但是呢，你是被选择的，是不是就不一样？这个就是第二点。然后第三点呢，就像刚才我跟各位分享的，郭台铭他是24小时都在思考如何创造利润。对不对？每一个决策它都有可能影响到数万个家庭的生计跟数十万股民的权益而你只想着什么时候要下班，
跟照顾你的家人，对不对？我们之间的差别就是在责任的轻重嘛。啊，这个就是我用这个例子来跟各位分享。对，创业跟上班最大的不同是什么？啊，这个其实郭台铭他讲的最清楚。啊，这个我想各位要创业一定这个心态上一定要先有这个准备。观念，你要讲说观念影响你的这个心念，你的心念影响你的心态，你的心态影响你的习惯，你的习惯影响你的性格，你的性格影响你的人生，不是这样子吗？对，所以观点，你的心念，你到底有没有准备好你要创业？那你要创业的话，你就要把这些习惯改变过来，你要把你的性格也要改变过来，那么你的人生才会是精彩的。这个我想大家应该都是蛮清楚的，这是一个观念问题。其实创业就是一个观念的问题，你只要你去定位，你就是要创业，那么你的观念就慢慢朝这个方向，就要朝这个方向。因为每一个老板，天底下每一个老板都是这样，不是只有哪一个，因为你不这样做的话，你不会成功啊。这个我想这个事实是这样子的那这边呢，我也提供一些这个就是人领导他们这个就是做针对这些上班族创业意愿的这个调查那对我想这个大家看一下就好那为什么对这一些这个就想创业的人对男性的这个行动力会比较强就在业界我们看到的就是很多这个创业家都是男性比较多，这个不是有这个现象的这个歧视不是，而是男性他本身他就是比较对不对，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就比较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现象，不是说但是现在女孩子也很多现在女老板女 CEO 对不对？女主管很多，时代不一样了嘛，时代在改变，对，所以这个并不是说女孩子都不行，而且现在是女男平等，而且现在很多的这个工作反而适合女性朋友，现在我们现在男性也没有说特别的这个就是有这一方面的优势也不见得，对，所以这个现在是女男平等的这个时代那这个再来的话就是我们这个创业的这个类型我想当然大家就想说个人工作室，对不对？或者是说复合式餐饮的这个有没有？就是说创业的类型的话，就是你个人的这个工作室占了大多数，因为他只管好他自己就好了，个人工作室，对不对？他自己管好自己就好了，对，那这个选择的这行业呢，就是对，像说复合式的餐饮，这些都是比较属于小资本的比较小资本。那个人的资金的来源呢，就可能就会自己对不对？累积就刚才我讲的理财我最大，就会累积这个就自己的一些资金，然后自己来创业这个占了大多数，那这个创业的主要原因当然对这一些当然无奇不有每一个人的这个创业的这个原因都不一样那当然是完成自己的梦想，实现自我占了几乎60%，但是你是不是真的就是要实现你的梦想？那你要去实现你的自由，你是不是真的会去做？这是刚才我讲的，有没有这个执行力？有没有这个执行力很重要这个有执行力的，对，然后把你的梦想才能够来实现创业前的这个准备这个我们这个大老板联发科这个董事长蔡明介他就提醒年轻人他说创业的成功几率只有1/10但是我要告诉各位全世界有做过统计就是能够成功的大概只有1%而已不是1/10他讲的还很含蓄真的是不容易那这个大家
当然就是可以参考。就好像一个团队里面我们这个审计部也有做测验，就是说每一个班级，或者是每一个团体，或者是每一个国家，他们也都有做这样的统计，就是说团体里面1%的人会成功，就是1%的人会成功。这个就是有经过这个数据的，就好像你们以后毕业了以后，然后呢，到了这个就是退休年龄那你就看看，那时候你来看一下你的同学里面有哪一些人有成功，哪一些人没有成功，就很清楚了。对，那大约大概就是1%的人会成功。这个是我们审计部的这个调查然后再来我要讲到这个重点了这个就是我们的创业的一个基本的这个要素，当然对，我们做任何事情一定有我们的这个想法，一定有它的一个条件那刚才我也提到了，就是说我们创业一定要有机会，然后时也运也命也，对不对？那机会哪里找？到哪边去发掘机会？就像说刚才我讲的送报创造了那个机会，其实创造那个机会并不是我想要这样子做的，我希望的就是我当个公务员在办公室里面对不对，吹冷气对不对，聊天多好多轻松对不对？那时候我们还没有想那么多当然越轻松越好对不对？但是呢，这个机会对不对？这个机会就是因为你去做了那个工作，你去找工作。对，然后呢，刚好得到了这样子的一个机会，所以变成就是这个机会并不是我自己创造出来的，但是一般现在以整个这个市场来讲，因为机会是越来越少，所以我们一定要有这个创造力去创造这个机会。这个机会就要发掘，从你的工作中去累积你的这个机会。用你的知识，然后去发掘这样子的一个机会，这个就是我们当今要做的，要有这个机会那这个机会就是成为未来你要挖掘的这个商品，机会就是能得到你的这个商品，你有这个商品未来怎么成功，然后再看上你的这个资源，你的这些资源就是那个资源要能够取得。就像说我们这个资源就是有包括这个就是我们的财务资源，我们的人力资源，还有我们的这个实体的资产的这些资源，当然还有一些无形的资源等等，这些就是成立一家公司很重要的这个一个基本。对，有这些东西，那你的公司才能够立于不败之地。这个就是资源。那当然，你有资源还不够，对不对？还要有什么团队？还要有团队。你这些团队能不能够，对不对？能够大家有共同的目标，然后去创造这样子的一个绩效出来，让这个公司的产品能够行销。这个就是也要有这样的一个领导力的人，然后带领这个团队。就像刚才我跟各位提的，不是靠一个人，一家企业的话，绝对不是靠一个人，一定要靠团队。我一个人没办法送5000份的报纸，对，一定要找几十个送报生来帮忙送。这个就是团队的力量。当然，我们要去做管理，我们去做管理。那这边呢，就是提到说，你要发掘这个机会这个就是说，当然就是因为你已经有经验了，你才能够看得出这些资源就是大家觉得没有用到的，大家没有去想要做的，然后你去发掘，然后你去应用它，让它对不对？然后呢，来重组，然后让它成为你的一个商品，那成为你的优势，这个就是我们要去发掘这个机会。这边有提到的就是这边有提到。这边有提到的，就是说，你对不对？要发掘机会的话，就是对市场的一个了解程度，然后第二个就是如何来这个服务这个市场的这个知识就像说我可能就是说来这边这边看，对，这样大家可能会比较就是一个人过去的这个经验跟知识，
那它会让你看到它的这个领域，然后创造它领域的一个创业的这个机会。那所以呢，我们一般就是说，我会对市场的一个了解程度，啊，假如说你对这个市场，假如说我对送报的市场不了解的话，那我根本没办法去做，对不对？所以说一定要对这个市场的一个了解这个程度，然后呢，再从这个服务这个市场的情形之下，然后你再去做好这样子的一个服务。就像说，人家可能就送到信箱里面，报纸只是可能丢到信箱里面，不管你啊，对不对？你拿得到拿不到，我不管你，对。那但是呢，我们是把它服务到家，把它送到对他家的这个这阳台上去。那当然，这个就是说你的这个服务就比较好啊。那第三个当然就是你对这个顾客的这个了解程度啊。一般的话就是要跟顾客这边的话，大家都比较match一点大家比较match一点所以这个我们创造机会点是在这里。但是这个机会点这样子的一个产品对未来能不能够这个行销的还要有一些支柱还有一些支柱，比如说这些资源你这些财务资源。你的现金的流量，你的贷款能力，对不对？这些等等，是不是够？当然，刚才我跟各位讲了，送报它是没有什么资金的需求，对不对？它不需要你要准备多大的资金你才可以送报吧？不会吧？这个就是财务上没有问题，对不对？大家都可以做了然后呢，人力资源，对不对？人力资源的话，当然就是你自己你愿意做，对不对？你愿意做，那你就可以，对不对？就可以去做了，但是呢很辛苦你就是对不对？早上3、4点，对不对？不管对不对？刮风下雨，你就是要起来没有休息，对，这个就是你自己本身要去克服这样的一个困难当然这个我们这个不是实业没有什么厂房设备等等这个是最简单的，这是最简单的。但是还有一些无形的这个资源无形的资源，就是说你的人际关系。跟你的顾客关系，跟你的这一些关系是不是处得很好？就像说人家这样说，这个做生意行李量搬些大家听过吧行李量搬些，就是你的人缘好不好？你的人缘好不好？对不对？人家买不买账？假如说今天人家对你这个人，对不对？觉得说你很面善，大家喜欢给你机会，试试看。所以首先的人家说伸手不打笑脸人假如说你说笑笑的跟他讲然后呢，这个很和蔼可亲的跟他讲，我相信大家一定都会接受所以人家讲说，一定要这个做到就是面善，让大家觉得说你就是一个非常和蔼可亲的人这个。然后再来就是团队，当然这个就是团队我们一定就是有一个人专业的。就像摆地摊，摆地摊也是一个人创业你对不对？你要抛给警察追嘛？对，像我的同学也有人去摆地摊那就常常抛给警察追。但是你要知道，摆地摊也不是那么容易你一件衣服你可能要准备3个 size 吧，对不对 ？S 的吧 ，M 的吧 ，L 的吧，对不对？好，那你一个 size 要准备应该3个颜色吧？红色、白色、黑色，是不是对，好。然后呢，你总不能说只是一个 item 嘛，你总是要准备几个 item 嘛，对，好。那这样下来的话，你就好几百件，要好几百件。那好几百件不是就是成本嘛？那你卖不出去的话，可能滞销了，对，所以还是有它的风险在。所以任何对不对？一个产品有它的风险，只不过就是说尽量的把成本降低，然后呢，把它的利润提高。把它的利润提高，这个就是说我们要能够这个创业成功最主要的一个关键。那讲到这个团队，当然我们就看什么样的一个公司，什么样的公司。像我送报的话，一个人也可以送，一个人我去找了200份报纸来送，我就可以过活了，我可以缴学费了，我可以这个就是缴房租对不对？那我也可以过活了，这个就是一个人就可以那
其他的像这个，你假如说有一些这个网购的这个产品，你去找产品，然后拿去网购，对，那也是一样，成本也是蛮低的。好，那当然这个就是说，假如说你这一些，对不对？你没有这个就是说去应用，然后呢没有去思考，然后一开始的话都大张旗鼓的，然后呢把要有的资源，对，都全部找齐了。比如说把那个什么会计师啊，把那个律师啊，把那个对不对？这一些这个就是不需要现在用得到的人都找来了，那你增加你的成本，而且你要租的这个地方租金的成本又高。比如说你刚开始创业，你就跑去那个101去租个办公室啊，我跟你讲哦，这边是较紧，是不是啊？对，所以你要对来看你对做什么，对，然后再去做这样子的一个规划。那当然，我相信大家都很聪明啊，不可能去做这样子的事情。刚开始大家都小本创业，等到有经验了，累积了一笔小小的资金啊，然后我们再来扩大，对不对？一步的啊。相信这个对渐进式的不要一下子就想说这个扩充的很大，然后好高骛远，这个我想这个是不对的。对，好，那再来的话，这一些我刚才讲的，就是我们要有机会去找到、去创造我们的商品。对，这些商品就是说，我们对可能就是要大家集思广益就像说里面可能几个同学。对，然后想到一个 idea， 对，然后给这个 idea 觉得可行哦。比如说现在网络很发达，给我们来做什么？像那个 Snapchat， 大家知道吧？现在有一个那个连接软体有一个叫做 Snapchat，Snapchat 的那个 那个 Speaker， 他是一个美国年轻人，就是这一次富比士富比士凸显出来，全世界最年轻的亿万富翁他拥有21亿美金的资产，他就是去设计了这个Snapchat， 它是什么东西？我们这个常常对不对？这个年轻人不是会互相会去这个拍一些这个短片吗？然后短片的话，会不会放在这个网络上，大家分享？但是呢，网络上分享的时候，你根本就是没办法杀掉，你又怕说到时候传了，对，传出去然后又收不回来。好，那这个 Snapchat 它就是设计，就是说它这个短片在几秒钟内它就要消失，这样就是说它可以设定这样子的一个程式就是说，你拍出来的短片，你要放5分钟就5分钟，放5秒钟它就是5秒钟，它就会消失了。对，而且它也可以限定给谁用，就是给你用，对，你这个程式都可以设计的，它就只设计这个程式而已，对，那么它就对不对拥有这么大的一个资产，这个是一个创意，这是一个 idea， 对，所以现在你说成功困难吗？也不困难。机会更大，机会更多，因为这个是我们以前创业的时候没有的，所以我们都靠劳力对不对？靠2只手2只脚，对，靠劳力去做。但是现在不用了，现在上网就可以做生意了，对，上网就可以做生意，而且现在大家也都不买报纸，就是大家都是看网络报纸网络资讯是不是这样？对，然后呢，最主要的就是说大家可能就是创业大家可能就是会忘记一件事情你要创业的话，一定要准备3年的资金不是只是3个月，不是只是准备3个月，因为一家公司要真正能够正常的营运大概要3年，绝对不要说大家要合伙，大同学讲一讲一个人出个50万，对不对？3个人150万，那觉得就好像我这个1年，对不对？就150万，就可以 run 了，对。但是人都是这样子赚钱的时候大家要分亏钱的时候大家钱都不拿出来那你怎么办？做不下去第2年就做不下去
对不对？然后第二年、第一年，假如说你还没有赚钱，对，但是有可能会赚钱哦，但是你要叫他再拿钱出来就不要了，对，所以第二年他就做不下去，就是垮了。哦，所以他说创业为什么这么难，对不对？而且合伙的伙伴更难，因为大家的观念不同，而且此一时彼一时，今天讲的话，明天可能会变；明天讲的话，后天可能会改变。对，本来是大家说好的，对，资金是对一个人300万，好，那大家先拿出50万来，那后面的250万，假如说现在没有集资的话，那往后你要再拿钱，亏钱的话，你根本就拿不到。这个我想各位可以参考。好，那因为我自己本身刚开始创业的时候，这个送报那个是自有资金嘛，所以没有这个问题。但是到后来我们成立贸易公司的时候啊，也是有这个就是找这个同事大家合伙，对，那就会发生这样的一个情况。这个是下一堂课我再来分析这个就合伙公司的这个部分让大家也能够理解你自己靠自己创业的，这个有它的优点，就是说你自己说了算，对，那你合伙的话，对不对？早期高粱针就是说每一个人都有意见的，那你这样子的话，一件事情你做不好，就没办法做，就意见很多了，那财务这个就是说，我们要找合伙还是找借贷，这个就是看你企业的规模的大小，对不对？你企业规模的大小，你假如说这个小资本的话，对，根本说实在的你就不用去借贷，能够尽量单纯就单纯，因为假如说你碰到了财务危机我想大家都很清楚，很难看的，很难看的，他不管你37、21对不对？人家说这个太阳天送伞雨天收伞银行都是这样子。银行都是这样，所以非不得已刚开始创业的时候，是有拿自己的一些积蓄开始做，那是最恰当的因为你刚开始做的时候你都是要去创造业绩，先创造业绩再说，有业绩了以后，你这个事业才能够成长。重视的是你这个业绩，你没有业绩你光凭就是说你这一些这个其他这些资源都够，但是没有业绩的话，你是这家公司还是会经营不下去所以业绩很重要，有业绩这家公司就能够生存。这个也跟各位说明好，那这个大家当然是就是看你的企业的这个大小你企业有到某一个阶段，对，那再来，对不对？去想办法去拿这个挪用这个资金，要不能的话就是不要，对，这个就是说去拿这个资金，因为你稍不一留意你欠了银行钱那你的信用你不还钱的话，信用可能会破产。就像有的学生会助学贷款对不对？可能对不对？他就想说毕业了以后他就不管他了对。但是你不管，对，可能一辈子他就跟着你所以变成就是你的信用破产以后如果你要再借钱，因为现在都是连线的现在都是银行跟银行跟这个可能跟我们国税局可能跟我们国税局也是会连线嘛就是说这个人的这个信用什么的，跟国税局会不会要发文去查要发文去联合征信中心联合征信中心就会嘛对，就会知道，一查就知道了对所以说你说信用不好的话，以后做事情很困难。对，你要稍微借一点钱真的比当天来讲，对，手印脚印都要盖还不够，自己的亲戚朋友都要来，对不对？可能还借不到，对所以这个人家愿意投资你我相信这是天大的对天大的这个帮助那这个我想这个创业的话，一定是这一些一定是非常的这个重要的。我们往往人都是这样都会这个把成本太低估了
对，所以你低估了成本啊，那你的定价是不是就跟着低？对，那一定会影响你的获利嘛。其实你好像做了很多的生意啊，但是怎么不赚钱？因为你成本低估，因为你成本低估。那你假如说碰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对，那你一定要去做修正，因为像说你有经营过公司的人都知道，我们现在一家公司或者一个人的成本，不是只是他拿的薪水而已，他有这个对人事成本，那还有什么？还要负责劳健保，对不对？还有劳退他这边没有讲到劳退，对不对？还有2代健保，还有长照健保，这些一渣渣的加起来这个是我们一般的这个查的那个资料，对，其实我们在做事业的人都知道，你要把那个租金跟就是管销费用算在里面了，几乎你要乘以1.5几乎要1.5，代表就是说你假如是拿4万块的薪水，你要乘以1.5对，就大概8万就要6万块了，这才能真正的一个成本，不是10万，不是10万，对，所以我们一定要这个就是把成本高估，对，所以我们才会有获利。那当然房租也是一样的，房租对我们大家以前你也没有什么房所以你20坪住了20坪，你可以用到40坪对不对？因为给7楼也可以用对不对？然后再跟你这个再跟你这个往外去放对，我看了很多人对，还占用那个空地，对不对？所以你租了20坪，有可能用到40坪，但是现在不一样现在你租了40坪你可能只用到20坪对，这种情况这个都是你只要开店面这个都不要看这个，都是要去注意的，要注意的那很多也是一样我们常常就想到有订单很好，但是有时候你看进货的时候我们是付现金，但是客户付款的时候就用支票，尤其是什么？我们这个杂志最常是这样子因为你看我们这个去跟人家买纸张，去做印刷去做邮寄，几乎都是现金的，但是呢，我们要去做的广告，要去跟他收款，开期票，开3个月、6个月期票，对，是很平常的事情那你这样子的话，你怎么赚钱？对不对？除非是你有很大的资金支出，对不对？做后盾，要不然的话，根本就是没办法赚钱。所以我在想说，假如把它颠倒过来，我一刚开始的话就做杂志了我一开业的时候就做杂志不是送报纸。我看现在会站在这里，因为这个成本刚好对不对？负担刚好是反过来的，对不对？所以有时候这个也是机遇嘛。对，好在那时候被逼着去送报纸，对，然后糊里糊涂的就这样送过来，然后慢慢的接下来对我在这个15年前才去做杂志，所以说这一些方面都了解了，对，那是不是好像也是帮了我一个忙？所以我们只要往正向思考，上天好像对我也不错嘛，是不是？对，所以对我是觉得很多事情事业运命不要太快，对。这个天公队因为他真的也是照顾到每一个人那当然还有这个就是说，我们这个存货的这个周转率跟应收账款的周转率，这个是我们没办法控制的我们很希望说我能够卖得快一点对不对？不要这个有存货但是哪里是你想这样就这样，不是嘛？对不对？然后呢，应收账款，明明他今天跟你讲叫你去收钱但是你今天收钱，他跟你说明天明天跟你收钱，他跟你讲后天也常常有的事情可能一拖个1个月，对不对？半年对，所以这些都是成本，所以我们一定这个就是说绝对要能够高估，不要低估让这个现金赶快回来，折扣打给他都没关系，把现金拿回来，那是最重要的，对然后做行李做行李也急修的开始塞出来把钱收回来开始塞出来，不是说你做生意还会做生意但是钱收不回来那怎么样这个准备要破产
啊，那这个就刚才我们讲就是说，对，这个就是在做这个财务规划的时候，就像说营收要低估，为什么？对，就好像是我们今天对去做的这一笔生意，对，那往往我们讲说，我做了100万的这个生意对，好像这个利润有时候我们就是把它高估了，就是说有30%，那其实你这个营收还有一些这个是风险在，这些风险就不是你预期中的风险。那假如说你是这个把它高估的这个营收的话，往往你就会亏损，往往就会亏损那刚才有讲，就是成本的部分，我们当然就是要能够高估一点，代表说我们利润没有那么高代表我们利润没有那么高所以能够低估营收，高估成本在这边的话，我也有提一下，就是说我们营收的时候可以打7折，对，那成本的话，我们可以乘以1.3倍但是呢，这个就是说，假如说我们做的那个存货周转率低的这个行业那营收我们可能折半，可能折半，对，它成本可能要乘以1.5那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换算我们所需的资金可避免一些资金周转不灵。那我为什么这边都是提到一些财务时间很快一下子的就是能够提供一些财务，很多公司我看了很多公司做不起来就是除了刚才我讲的，就是业绩不好，那再来的话就是对，成本没有控制财务没有控制对那这个当然大家这个就是急着有懂得一些，我就想说急着去创业但是呢，创业的前3个阶段一定要先做好，要先修炼要先做好修炼然后再等待，再计划我想这个也是借机用人这个就是跟各位讲不是事情不是我们所想象的这么简单这个你要怎么样就可以怎么样，事情只要是有这么好的话，那大家都是老板对，这个让大家知道一下。好，再来，对，当然我刚才这个就是跟各位就是提到这个创业那这个是个人这个创业的这个部分。但是假如说你是要做一个有规划性的这个做一个有规划性的一个事业来讲的话，那当然这个就是要从长计议的，这个要从长计议就不是刚才我讲的那种草创的，因为那个是属于是比较个人企业个人的一个方式。那假如说你要做一个长远性的，你要做一个事业的话，那这个可能要做一个比较长远性的规划。那我想这个部分呢，我们留个下一堂，对，再跟各位来分享。那我这些就是让你们参考一下这个就是要很简单的，要让大家就是能够看得懂的然后呢，我这边就是整理一下，就是要有 idea， 你要有计划，你要有 action。对，那这个对，就是我跟各位讲的，就是说你要有向心力。向心力就是要把你的责任心、把你的荣誉心、把你的这个同理心拿出来。你有这一个向心力，然后你才会衍生一个创意。一般我看过的成功的人大部分都有爱心，都会有爱心，他们是从爱心出发，对，他们是关心到了这个就是全体的人，比如他的家族或者他的公司或者是他的学校，都是从这个出发，然后才去衍生这些创意出来就是我讲的 idea， 就是他的创造力，他的创造力就会出来了。就刚才我们这个那个刘教授他所讲的，他从以善去取代光明灯是一样的，就从善事去推广。你只要朝这个能量都是很大的，善事都是很大的，做善事都是很大量的。就像说也是很长久的，就像基督教、回教、天主教，你看几千年的历史都不会立于不败之地但是它只是善心善念，所以它可以永垂不朽。这个是不是这样子？对，所以我要做这一块。然后呢，这个当然是计划嘛。那再来的话，我讲的就是要执行力嘛 ，action 就是执行力嘛，对不对？是要去执行，你没有执行的话，什么都没有那当然这一些大家是可以自己看，
啊，那一定要具备这一些，我刚才讲的能力，有具备这一些，一般投资人看了他才会心，他才会心动，啊，要不然的话，他会觉得说，哎，你写的那个东西根本不吸引人，对，这个给大家参考。那这个也是给大家参考，就是这五个W1H 这一些要考虑到的，对，你到底要做什么，什么时间点，在哪里，对，为什么，对不对？这些我想大家对不对看一下然后去想一下，然后再来的话，你的产品的定位，对，你产品你是站在顾客的立场，顾客你要定位嘛，顾客的需求。对，你一定要定位了产品嘛，你不是产品自己要的，不会吧？就像我们杂志做出来是给全投资人看的，又不是给我看的。我们要站在投资人的立场，站在我们会员的立场，不是站在我自己的立场。对，然后这个 price 的这个定价，对，你要去考虑到它的这个它的进账的这个来源，它的这个成本，它的进销存这些概念。对 ，price 这个都是要考虑到，然后 place 这个就是它的一个方便性，对，它的一个附加价值，对，设在哪里，这个就是比如捷运站口或者是哪里，这个都要考虑到，然后再来，对，你促销你的通路是什么，通路在哪里，对，这些都是要考虑到，这个对，就是我们去写计划书，这只是一个参考，产品的不同，你就自己定位什么样的一个产品，自己去转换。然后当然是人员，你的合作伙伴，对，合作伙伴很重要。我刚才有讲，找对的人，做对的事，成功的一大半。包括我们在经营公司，找对经理人，成功的一大半。对，但是这样子的人不好找，这个就是要时间累积。对，所以为什么公司做越久，它的人才会越多，而且会慢慢留住。我们可能做40年来。可能翻了好几番了，也不知道流动了多少。但是好的它就会留下来，适合的它就会留下来，不适合它就会跑来跑去。对，这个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当然对每一个事业绝对有风险天底下没有那个没风险的事情。我可以这么讲，天底下没有那个没风险的，一定有大大小小，一定会有风险。只是风险在哪里这个我们自己也要能够去思考，不要失一族而千古恨那叫什么一失足而千古恨就是这样子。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方便然后不会去想这么多。